大家好，这里是板凳席上的小六，今天不上场，只陪你动动嘴皮聊聊 NBA。 勇士队与国王队在第四场比赛已经落下帷幕，最终勇士队一分险胜国王的扳平比分。不得不说，国王队守住自己两个主场之后，他们没能把握住在勇士队的主场赢球的机会。其实这对于国王队来说就是放虎归山的操作，毕竟勇士队再怎么不济也是上赛季的卫冕冠军，这对于勇士队来说，他们的信心得到了提升。如今两支球队回到了同一个起跑线上，第五场的天王山之战将会决定着两支球队的命运。比赛一开始强度就马上拉满，二队谁都想赢，勇士手感不错，克莱、库里轮番取分，国王在福克斯、穆雷的带领下给予回敬，两队在场上展开对标，比分交替上升。追梦替补上场后，又是得分又是传球，带动了勇士队的攻防节奏，但福克斯手感依旧火热，蒙克、米切尔也不断开火，首节国王还稍稍取得了一分优势。国王替补们次节继续爆发，蒙克、米切尔连中三分，带队打出13-5的攻势，一举拉开分差。好在勇士队也没有慌乱，普尔、维金斯连连回敬，带队送还一波9-0追上比分。之后两队再度陷入拉锯战，福克斯内突外投无人可挡，半场砍下21分，也为国王继续保持4分的领先。进入下半场，久违的勇三锋终于来到，库里、克莱、普尔、维金斯多点开花，球队内外线齐齐发力，而国王队进攻则陷入了紧张，只能依靠福克斯、穆雷的个人能力断续取分，勇士一举夺回了场上的主动，三节结束成功反超国王队10分，领先10分。进入末节，勇士队掌握了本场比赛的主动权，不过国王显然不想轻易放弃本场比赛。到了末节，又是国王队替补们发力，一波7-0，球队把分差缩小到5分以内。好在危难之中，库里连中高难度3分，为勇士守护着微弱领先，两队也陷入了相持战。紧要关头，国王连续进攻不中，但勇士没把握住机会扩大分差，最后42秒，勇士领先5分还拥有球权，结果他们竟然整起了活，在没暂停情况下叫出了一次暂停，结果被吹罚一次技术犯规，球权回到国王的手中。最后28秒，小狐狸再度天神下凡3分命，分差追到1分。在库里抛投不中后，最后12秒国王拥有一次绝杀机会，幸好最后1秒巴恩斯绝杀不中，勇士幸运逃过一劫。勇士从稳操胜券到绝杀惊魂只用了42秒，最终以126-125惊险战胜国王队。勇士这场胜的实在惊险，多少有些运气成分。赛后采访，库里表示他不知道还有几次暂停，随后科尔也主动背锅，怪他没有说清楚，球员并不知道关键时刻暂停就是教练扭转乾坤的法宝，肯定要反复提醒，让球队每个球员都清清楚楚的。今天库里作为领袖核心球员贡献32分5篮板4助5的数据，带领球队拿下关键胜利。除了库里的出色发挥之外，我觉得他们内线球员鲁尼的发挥对勇士的赢球起到了至关心得的作用，他贡献了8分14篮板6助攻1抢断1盖帽的全能数据。其实这两场比赛鲁尼的发挥都非常出色，这也是格林禁赛之后勇士队能够击败国王队的一个根本原因。当然本场表现出色的还有普尔，作为勇士重点培养的球员，普尔对于勇士队很重要，此前普尔表现不佳，勇士比分处于落后的重要原因。本场比赛格林主动请求替补，使得普尔进入首发，他也没有让球队失望，15中8，砍下22分4助攻，很好地完成了自己的进攻任务，兑现了自己的价值。勇士本场赢球也不能忘了格林的功劳，格林本场解禁复出后，为了球队的化学反应主动打替补，本就做出了牺牲，而本场他的表现还非常出色，替补拿到12分10篮板7助攻的准3双数据，正是他攻防两端的出色发挥，为勇士拿下胜利。今天这比赛水花茶三人合力轰下了80分，这是季后赛三人表现最好的一场比赛，当然少不了攻守两端贡献巨大的嘴哥，这场又体现了他恐怖的控分能力，不多不少又是18分。国王方面，小狐狸今天又轰下了38分9板5助，四场下来场均31.5分6板7助，比常规赛场均25+4+6还要猛，这基本具备超巨的成色了。这场比赛的第四节，库里与福克斯有点像现任超巨和未来超巨的接力赛，35岁的库里10分，25岁的福克斯12分，不相伯仲。当35岁的库里全场不犀利的无球跑动落位切入，
25岁的福克斯跟着跑，差点断了气。库里进一个，福克斯赔一个，一个不显老态，不甘落幕；一个年少气盛，不甘人后。双方有来有往，相当好看。或许这第一次季后赛遇上勇士，遇上库里，就是小狐狸最好的试金石吧。如今系列赛大比分被扳平之后，联盟和球迷都希望可以突入抢七大战，多看几次这种流畅的对攻大战。很多球迷都觉得勇士队肯定会在抢七大战中占据了优势，但不要小看了国王队的年轻优势，他们年龄最大的萨博尼斯也不过26岁而已。国王常规赛第三靠的不是懂勇士，也不是运气，而真真切切的实力。2-2，这轮系列赛才刚刚开始，勇士到底能否完成0-2落后翻盘，我们拭目以待吧。这就是这期的全部内容，喜欢听 NBA 的新闻和赛事报道，就别忘了订阅小六的频道哦，我们下次聊。